超可爱的欸，要盖啊，盖马厩啊，真的，太神奇了，不用，他不用，从这边拍比较漂亮，不用同伴吗？欸，现在要在都市看到这个很困难欸，哇，他的宠物好大只哦，你的宠物好大只，我是讲假，你知无？我刚以为是刚搬来的造景嘛，对啊，我们刚刚以为是造景呢，就行了呢，你在这这里的都市有没有看无啊呢？大只的狗，这个是小。有了，之前有养过一只比狗还小的迷你马，结果牵出来，我把上哇，我记在身边告那里，不要等。大白熊。啊，这你会骑不？你会骑着它移动吗？我不会骑车。哦。这它那个龟尾，大概还没成年哦。像狗是乘以七嘛，那像马我说乘以十岁，对不对？一般高你乘以六乘以七，那就是六。我讲的是一份哦。